你会说老板，来一份牛肉面。可是店员一开口追问，你是不是马上就听丢了？今天不背菜单，也不学一大串餐厅用语，我们只解决点完以后最容易让人发愣的3个短问题。先听一遍完整对话，不要逐字翻译，只回答一个问题。这位顾客最后给了店员哪3个决定？准备好，对话开始。老板，来一份牛肉面，好，要不要辣？不要辣，谢谢。这里吃还是带走？带走。还要别的吗？不用了，谢谢。好的，稍等。先别看答案，回想一下，顾客要不要辣？在这里吃还是带走？还要不要别的？答案是不要辣，带走，不要别的。你刚才如果只听见牛肉面，却漏掉了后面的3个决定，这正是今天要解决的问题。这段对话里的词并不难，难点是店员问得短，接得快，而且3个问题要求3种不同的回答方式。接下来我们只完整练这3个问题，每一次都先听元素原句，先自己回答，再拆一个关键点，最后回到完全相同的原始音频。先在脑子里画3格，第一格是要还是不要，第二格是2个选项选哪一个，第3格是继续加还是结束。听力时先把问题放进正确的一格，不必立刻抓住每个字。这不是猜答案，你是在利用问题的结构缩小范围。等你知道对方要哪一类决定，熟悉的词才更容易重新连成意思。第一句，先听店员的原话，不看文字，他在让顾客做什么决定。好，要不要辣？现在回答，你可以说要辣，也可以说不要辣。这里的关键不是辣，而是前面的要不要。听见要不要，就知道对方在问要还是不要。真实柜台里，后面的词可能换成辣椒、香菜或袋子，但要不要给你的任务不变，对方需要一个接受或不接受的决定。今天我们只用辣度练这个听辨入口。要不要辣？要不要辣？顾客不想吃辣，所以回答不要辣，谢谢。不要辣，谢谢。在这个柜台情境里，你不需要说完整长句，回答要辣或者不要辣就已经和问题对上了，加上谢谢，语气更完整。如果你的决定是少放一点辣，也可以回答微辣。答案可以变，但必须还是辣度答案。若你在这里回答带走，中文本身没错，交际功能却和问题对不上。现在回到店员完全相同的原始音频，这一次只抓要不要，然后立刻做出辣度决定。好，要不要辣？不要辣，谢谢。回答对，先听出要还是不要，再给辣度答案。第一句完成。第二句，还是先听元素，不看文字。店员给了哪2个选项？这里吃还是带走？现在选一个回答。这里是在问2选1，先听清前后2个选项，再从中选一个。2个选项是不同的服务结果，在店里吃或者把东西带走。你不需要先分析整句，先确认对方要你2选1。这里吃还是带走？这里吃还是带走？顾客选择外带，所以只回答带走，带走。注意，这里不需要回答是或不是，对方已经给了2个选项，你直接重复自己选的那个就可以。如果你只听清了后半句带走，也先别慌。2选1问题里抓住一个选项，已经能帮你定位任务。再回想前半句，决定是选它还是选另一个。
再听完全相同的原始音频，这次先抓还是，再找到它两边的选择。这里吃还是带走？带走。选一个。对，还是告诉你，这是2选1。第2句完成。第3句，店员不是在问辣度，也不是在问带走。先听元素，他想确认什么？还要别的吗？现在决定继续加还是结束点单。这里的关键是还要。顾客已经点了一份面，店员再问还要，意思是在刚才那些东西以外还继续加吗？这句话里也有要，但开头多了一个还儿，这个还儿把问题接到前面的订单上，所以它不是重新问你要不要牛肉面，而是在问现有订单之外还加不加？还要别的吗？还要别的吗？顾客不再加东西，所以回答不用了，谢谢。不用了，谢谢。为什么这里用不用了，而不是只说不要？因为店员是在提供继续加单的服务。不用了，谢谢明确表示不再需要，也自然结束这一轮。如果你确实还想加东西，就不用说不用了，直接回答还要1瓶水或者还要1个茶叶蛋，问题和回答也能自然接上。这个说明只限于眼前的柜台服务情境，它不是所有拒绝场合都能直接套用的万能公式。再听完全相同的原始音频，这次一听见还要，就判断继续加还是结束。还要别的吗？不用了，谢谢。回答。对，还要是在问要不要继续，不用了，谢谢是在告诉对方可以结束。第3句完成。3句分开时，你已经会了。接回完整对话以后，真正的挑战是别停在上一句。第一问回答完，马上把注意力交回店员，准备判断下一种任务。完整重听时，用3格地图跟着走，要不要是或否，还是2选1，还要继续或结束。你要追踪的是决定的类型，不是把每句话默写出来。现在回到完整对话，没有教学版，没有答案文字，还是最开始的同一组原始音频，主问题不变。顾客最后给了哪3个决定？老板，来一份牛肉面。好，要不要辣？不要辣，谢谢。这里吃还是带走？带走。还要别的吗？不用了，谢谢。好的，稍等。现在回答主问题，顾客最后给了哪3个决定？不要辣，带走，不要别的。3次追问，现在你都能和对应的决定连起来了。做一次自我检查。第一次盲听时，你抓住了几个决定？最终重听时，又抓住了几个？如果从1个变成2个或3个，说明你不是多背了菜单，而是开始听见问题的结构。最后不只是听懂，还要自己说。第一轮你的3个决定是：要辣，在这里吃，不要别的。听见问题以后，先自己回答：要不要辣？参考回答：要辣，谢谢。如果你只说要辣，也已经和问题匹配。这里吃还是带走？参考回答：这里吃，你直接选了还是两边的一个选项？还要别的吗？参考回答：不用了，谢谢。这个回答告诉店员，不用继续加，点单可以结束。第一轮的反馈重点不是你有没有和我说的一字不差，而是答案形状是否匹配。第一句给辣度，第2句选地点方式，第3句决定加单或结束，只要功能匹配，短答案就有效。现在重试，第2轮换3个决定，
不要辣，带走，还要一瓶水。不要等我示范，先说你的答案。要不要辣？不要辣，谢谢。这里吃还是带走？带走。还要别的吗？还要一瓶水，谢谢。如果第二轮有一句答错了，不要把3句全部推倒重来，先判断错的是哪一格，是或否，2选1，还是继续或结束，修正那一类，再把3句连起来说一次。检查一下，要不要让你做是或否的决定，还是让你在2个选项里选一个，还要吗？让你决定继续加还是结束。你不需要先听懂整张菜单，先判断对方在问哪一种决定，再给一个和问题匹配的短回答，柜台交流就能继续。今天的3个答案不是唯一答案，你可以换辣度，换堂食或带走，也可以继续加一件简单的东西。关键是先认出对方问的是哪一种决定。真实店员也可能把话说短，比如只问带走吗？不同地方和不同店铺还会有别的说法。本集没有覆盖所有变体，只先让你稳定识别这3种最基本的交际任务。你也不必复制顾客的每一个字，不辣和不要辣，在这儿吃和这里吃，在这个明确情境里都可以完成决定。先求功能正确，再提高表达自然度。下次听见店员连续追问，先别急着逐字翻译，听要不要，听还是，听还要，然后回答。现在暂停一下，用你自己的3个决定，把3句回答再说一遍。说完以后，你就完成了今天的主动练习。我是刘东，我们下次继续用真实中文把认识的词变成听得懂、说得出的反应。如果这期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记得订阅、点赞，也分享给正在学中文的朋友。我们下期见。